资深媒体人盛竹如因为和台北市议员李欣的生前女友郭新政合作制作谁摔死了李欣系列影片，前立委罗淑蕾认为被严重影射，愤而提告，二审逆转改判有罪，处郭新政有期徒刑四个月，罚金8000元，盛竹如拘役50日，全案上诉遭到最高法院驳回全案定谳。人告了我，我就上法庭，让法律做最公平的裁判。盛竹如和台北市议员李欣的生前女友郭新政，两人因合作拍摄《谁摔死李欣》，遭前立委罗淑蕾提告诽谤。二审判郭新政有期徒刑四个月，盛竹如拘役50天，上诉遭最高法院驳回，全案定谳。一个被人家铺天盖地的追杀，那到现在你说还我清白，那我这7年来受到那些网友的攻击，这种伤害哦，不是说判你个四个月哦。就可以还清的。尽管法院最终还了清白，但罗淑蕾认为多年来的伤害难以抹灭，并很酸盛竹如身为资深媒体人拍摄脚本竟照本宣科。盛竹如，你是一个资深媒体人，你也知道说应该要求证。他既然是想说他是造稿孽，一个受社会这样尊敬的一个媒体人，那你对人家的伤害呢？你要怎么补偿人家？背后是否有人指使李欣坠楼和他们有关吗？让我们继续看下去。为影片配旁白，内容影射罗淑蕾与黑道挂钩，暗中安排打手对李欣恶意言语攻击，如今遭判刑，联系盛竹如本人没有回应，而双方杠上彼此交火，随着法院判决定谳，也终于画下句点。记者陈正奎台北采访报道。